济公活佛，慈训人生宝贵，自当珍惜。生命有长短，有生就有死，不要把生死看太重。他有他的数，你有你的数。来因果要行功立德，活了自自然然的，既是苦也是甘。生命非断面，而是一连串息息相关的，因中有果，果中有因的流转。往者一意，来者可追。修道使人呢，悟生死去创未来，改变了人生观，不怨天，不由人，只求有朝一日能打破自我，领悟到一切本是空。宇宙之中，天虽大，但自信更大。当发挥自信成就三不朽，立德、立功、立言，以赞天地之化育。人觉内有天觉，贵功名焉有道名高。身为普渡时期的先锋，虽水皆鸿福，却因遇此普渡而使生命身价倍增。古今万事随转，逐浮生。原来一梦游，悟者堪比山泉水，天上月照悠悠。人生难得，虽芸畜生，和人灵性一样，唯畜生须转世为人，才能求道。一时人生万劫难，人生宝贵，自当珍惜。